议员蔡小伟指出，教育部所推动的沉浸式教学计划，就希望老师的教学有一半时间是用本土语言来教，让学生会当亲自练习。不过，根据了解，110学年度担起267间国中小，今年只有7间学校申请该计划。议员质疑这款的比例对着闽南语的辅导敢是有咧重视。咱规个台南市267间的校校。敢有7间学校是第2名，这我肯定。啊，毋过敢有7间，甲267间的比例，敢会伤少啊？吼，伫个110年度，咱将近争取到的是教育部的经费啦，吼，922000块，敢是安尼？家己做报告啊，当然你即个上课时吼，要教互囡仔你迄个领域的迄个知识，这是第一优先。当然，你老师你若准讲。国语也好，台语也好，啊，夹杂咧讲，囡仔听有，哦，当然即个袂影响到伊学习的即个内容嘛，哦，啊，所以即个部分咱是尽量咧鼓励，啊，所以是有正式申请的，毋过咱足侪老师，啊，咧上课时伊台语、国语安尼交杂咧讲，囡仔听了拢听有，所以这嘛是。当然。因应9月开始，本土语言将全面纳入国中小甲高中的必修课程。议员针对全市国小有修闽南语课的4207班，进一步要求教育局有先准备好国校专任师资的需求，同时要求市府除了伫学校以外，嘛要利用资源伫社区推动，成为民众生活当中的教育。今日新闻，军职林根采访报道。